看我的妹妹在笑话我呢。我没有笑话姐姐，我只是看大王那么宠爱姐姐，我羡慕姐姐而已，替姐姐高兴才是。大王，她就是我曾经跟你说过的小妹凤青青。想不到我的王后的姐妹个个是如花似玉，国色天香啊。那大王喜欢吗？嗯，孤王全都喜欢。